90岁了，你看哪像啊？王老师90岁，这个印度檀我拿着，这琴行不行？这好吧，好啊。是司马乾元老爷子，是每年到苏州来，我就过来玩来。你看人家小院可好了，我说以后不行搬你家隔壁住吧，那隔壁有没有租房？这个也是好多了， 20多年了，对，20多年了，对，年数不得了啊，年数好多了，年数好多了。这是金星吗？是金星啊，看看，它还能看清吗？这太阳光就照出来了。真漂亮啊！我靠，那个叫湖北那个什么，他那个地方出厂家具还要贵的，比我们贵的多了。这段掐了不多来一趟不容易，多偷点琴。就想问个问题啊，为什么就是这个琴一拉，它这个琴杆是震的呀？震的吗？我看就放到这儿，就能感觉这是震的。有那个琴就是人家不震动的啊，不震动的，为什么？它里面那个工艺不一样。是料子的问题还是工艺问题？工艺还是工艺的问题啊？哎，很奇怪，那几把大叶檀都是，就是拿手放，就先放这儿，就是嗡嗡是震的它都震动的啊。就是这个不拉一下，真的是这样啊，老师真的会震的。很好，很舒服，很通透，干干净净的。行，这琴我抢走了。